当时以前休过一次假期。哦，休假期。嗯，假期休了一次。假期是就是四。五假期吗？哦哦，对，密宗的五假期。密宗的假期休过一次。哦哦、休满了是吧？塑料。塑料全满。后面就是从去年后半年。你们太厉害了。去年后半年开始。啊，去年后半年嘛，听了你的这开始就一直开始打坐。嗯。打坐的话，比较我还是比较有时间啊、嗯，时间还是有。对。就是一开始40分钟呀、嗯，一个小时，嗯，啊，那累了再。心有没有坐？光屁股坐了。心也坐了。跟你上面的那个。你要心再打坐才行啊！嗯。跟你上面那个。啊，你家行都修完了，还心不在坐点上？你呢，也是挺好的。我觉得修没问题，继续你会成越来越成长，越来越。但是，不要厌恶众生，只喜欢佛菩萨。就是佛菩萨众生，就是说我们刚开始是直奔佛菩萨而去啊，哎，佛菩萨站的地方就是佛菩萨站的地方总是光芒万丈的，是吧？众生站的地方垢秽不净啊，是吧？这个分别要破啊，佛无处不在啊，嗯，所以野根的分别、企业的分别、感受的分别啊，就是这样子，嗯，否则佛菩萨也会让我们失望的。众生更让我们失望，所以这样你就没有安乐之地了。这个世界是极乐世界，有一天你会体验，要体验这个嘛，常乐我净的境界嘛，啊，真的，继续吧，就是不要有些地方可以放光，有些地方是那么肮脏，不要分得太，分别心，嗯。但刚开始只是在意识层面这样子去强制自己，是说，哎呀，我看见这个地方，我看见很讨厌的那个人，一定要很喜欢，这个是做不到的，你知道吧？就算我说，哎呀，努力的让自己弄个慈悲心出来，我还是看见他讨厌，知道吗？我还是不行。这个时候用什么来去破这个分别呢？定，一定要在坐垫上加强，就在坐垫上去修中道，安住在中道，不住譬如。你这个定力时间久了，我能定2个小时、3个小时，能定好。就说有时候，他入定以后呢，不是说我能定3个小时，是你进入定态的话，定是个很深的沉静的状态，忘我的状态，没那么神秘啊。那很深的入，很深的沉静冥想啊，进入突然进入忘我忘身的状态的话，那个时候时间对你是，你做10个小时跟你做1个小时是一样的，因为它时间对你都不起作用。就你一下子做了10个小时，你起坐就像做了15分钟，可能20分钟的感觉，哎，所以已经不是在熬时间、熬腿的状态，哎，你这种境界越来越多的时候，你自然的就破了，就是自然的回到红尘，哪儿都放光了，垃圾堆也能放光了，你就不会讨厌众生，你知道吧？觉得娑婆也挺好，还没准发现说，哎，我再来娑婆呢，净土众生，你知道？你继续来娑婆净土众生啊，所以啊。其他的你都是理论，你必须靠有定力来做成一个，拿定力来去，有定力的话，理论才慢慢的用到生活里。哦，就这一点，我觉得需要加强。嗯。大多时候。嗯。我以前确实真的也打坐，毕竟也是少。嗯。这个。嗯，睁着也多，闭着也少，嗯，那就睁着吧。但是眼睛不要睁太大，哎，有时候睁很大也是也能入定，就是他以前就是愤怒相，就是这，但是有的就是垂帘，哎，垂帘就垂下来，就是流，有时候出的很厉害，里面好像有什么杂质的东西，流的很厉害。那眼根儿就是眼睛不太好了嘛，哎，假如把这个流出来以后，哎，下个打坐这就好一点。不要这样想，这是气功的一个排法，就是我们在这养生跟气功里边会说是我们排什么东西啊，一直在排，你看经常养生说排毒排毒，你知道那个毒哪来的？你心执着产生的，转了大知道吧，佛法空性这件事你直接把毒转了，毒称为毒只是你身体承受不了，没有毒这回事是吧，不在你的承受范围，你就是毒嘛，就有些东西它不在人力的承受范围，人力就会被咬死啊，被就成为毒。你看孔雀是可以吃毒的嘛，吃了羽毛更漂亮，是吧？人对孔雀来说那不叫毒，那叫药。它对人来说可能吃砒霜啊，吃到几克就死了，是吧？那叫毒。
所有的毒，我们的执着，所有的卖毒产生来你的心念，心念的就是你的起心动念，贪嗔痴慢疑导致你的气脉有毒，或者对很多行为，你贪嗔痴慢疑，你的心念导致了生口意的行为，这个毒就越来越重了，心气不二，就说你只是心念还好一点，然后你的心念变成了语言，变成了行为，那么你的比如你的妇科啊，你的心啊，你就成了卖毒了，累积着，从转化心念开始，做气功啊或者什么，从转化心念开始，转化语言开始，然后再转化自己的行为开始，如果这三个你要真的能有一段时间转化，你的卖毒会转了的，它突然就消失了，不用你排的，排来排去往哪排，是吧？排外边里边不都是你啊，你不是无处不在吗？是吧？这是佛学里边，它是直接从转化走的，就是从这个比排快一点，因为如果你的身口意不转，你今天排了，明天又生出来，我告诉你，是吧？你治不了肝嘛，是吧？但是排你会轻松一些，说排毒排了两天，辟谷啊什么，你轻松了一个月，哎呀，脂肪也少了，好像真的大便也通了，肠子里边空了，那不为什么两三个月又开始了嘛？所以反复的要排毒，因为你身口意就没转，知道吧？但是修行就是转身口意就会转化，哎，就这样子。